海豚就是故意带来自虐的啊！对啊，这一对真的海豚很吃技术。刚小雪已经有跌到了，他有跌到猪，而且手下是死的。嗯，对啊，但要断刀也不行，刀啊，对吧？断猪其实任何一对都一样，断心断水。我跟这个爸爸应该可能是我的账号的问题。其实我们前面可以开一次龙科吧，前面都没有开到龙科过，反正到第二关开了，可是每次都没过去。第二关要开一次是不是？你本来想要第二关，为什么第二关要开？因为就不会有那个状态啦。啊，第二关那个隐身盾要把它打出来，不是很难集满，第一关很难集满。第一关很难集满是不是？对啊。欸，我又断了。集满了。还没。看好了，整盘消就满。差一点点，有吗？不知道啊，差一点点。看我刚那次的水就靠呗，刚那水就了，没关系啊。玩，先你看海豚竟然还在右上角没有消失，因为那个死掉不会怎么样啊，死掉好像还会在。海豚我不确定啊，仙女是知道还会在。关羽对了。关羽队也可以啊，关羽队很好听。哎，哇，卡星，我呀，昨天就把干掉了。哎，对吧？计划中，计划通。带海豚部带菲尔卡，哦，不一样，这队是虐队啊。如果比较没有把握，其实带那个菲尔卡是 OK 的。蛇主要神跟妖。对，神父要蛇人妖，水珠掉落率大幅降低，有可能断水断气。这边要强化猪，因为海豚是技术的展现啊，各位。只在 CD 八好久哦，对啊，有点，应该说效益越大的卡片的话，它副作用就越大。海豚很难的是你要手消又要抵啊，那很真的很吃技术。互相消费一定要的，消一下消一下。这边直接带走。那个古古路嘛，OK 啊，反正全掉了嘛，秀才差一金三应该还好。各位如果要玩挑战自己的那个转珠加叠珠，就可以试着玩一下海豚。真的，其实我也想玩啊，是真的蛮虐的。哇，怕北戏耶，怕北戏耶，管理第一个小五颗啊，又断心了，五颗，可以啊，超标，刚开始，其实我觉得这个地方好看啊。很确定增加叠珠，没有那个叠珠可能可以，可是手消要那个指定有这个地方。我们刚刚开场，这个地方右边那只带走了，带走了古古路啊，古古路带走，一直就在捡克数啊。其实海豚搞完就走，不过这样比较安全。我靠，那个转速时间。会不会两只都带？两只得一起带走，真的哎！靠腰，喂，靠腰，我真的靠腰。你这边可以磨，这地方很危险。把那个水柱一块都怕磨掉。给我新珠！有，五颗。妖精队的回复力还算好，如果来不及被那个其他大家可以救一下。不过一小许这个 combo 应该是对，不用救直接就过了。哦，这个鞋，有没有叠珠加转那个转珠加叠珠，应该的回复力两万多。等一下，
没有贝尔卡就是天嘛，觉得该换贝尔卡嘛。贝尔卡使用率比天马高，天马高了。给我新珠。哟，哎、欸，那个天将，你有看到吗？有。哇，真的是开玩笑的。哎、欸，那个你没有受罪就换了啊。你不讲说你没受罪，那就换了。哦，还好。我觉得我今天多了呢，开一只其他好的挡一下，因为我怕会回不来。嗯，危险。感谢 Richard， 感谢，谢谢 Richard。三点。越下去，给你最爱的消息。啊，过了，哇！哎、欸，又灌水，又灌水了。啊，等一下可以先绿一波，对吧、啊？对，然后再开普普路，对 ，safe。普普路一张应该就够了吧？再加龙科就够了。第二条，可以三。你这个 有回血吗？减少什么受伤害？其实普普路就尾王，你觉得嘞？你那个副将，你听我讲，嗯，百姓，你听我讲，真的行，你听我讲，嗯，你要直接灌就对了，嗯、对，四颗，对不对？嗯，好，不用不用，三颗就好，三颗这么屌，嗯，就这么屌。哎、欸，各位不要小看哦，是真的三颗可以灌过去哦，哎、欸，是真的哎、欸，不是胡乱，但大概要转个七钢宝吧，我想。五星就可以了，五星对。水珠，不用不用水珠。普普路，哇，就啊，我错了，不用开秀泰。这边一定要带走，你还可以撑欸，哎，对，新珠不能出来，新珠出来你就死。对，所以一定要带走。我这边我决定是可以开，没有，你听我讲，反正你听我讲，你要仔细来，你听我讲。仙女，火珠可以克除。对，你再听我讲。这边讲。OK， 好，应该可以。我木撞一波 seven 给他刷过去。哎、欸，各位可以下去刷 seven。这种龙科的诀窍是啥？就是没有诀窍，就常练就 OK。这个龙开，哎、欸，我开了，开开开，几掉 combo？ 你要直接毁嘛，对不对？不可以，欸、没东西可以开。六 combo OK 的。你直接转三三哦。好，一、二、三、六、perfect。龙哥，如果电换用不到，是可以换掉，没错。噔噔噔噔，哦，慢慢打这样子。四C不行，我要等。我要等六C、哦。可是这样回得来吗？两组应该可以。四C要叠组。不是不是，两组星哦。两组星回得来啊，对不对？我们等一下啊，我想等六C一波，嗯，爆发。六 C， 还不四 C， 没有你听我讲，是吗？哇，这个水珠，这个水珠量有没有？来，有没有？干还是四，还是四？照打啊！没有，先不，是吗？好，这样 OK 了，是，这样可以。这是配技，各位，这个配技的关键是配技，那配那个减伤会差很多。叠珠叠珠叠了个水珠，其实会玩叠珠很容易就看出来，如果打到他重伤。哦，六啊，这个也带走了，摔一波了，摔一波了，对，一波七，一波七，一波七，各位。所以等一下注意看那个伤害哦，看那个不的伤害。哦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照你，好、哦，因为它还是有两倍吧，砰砰砰砰，多少啊？你来不及看，来，对对对，
还不错，还不错，对吧？可以玩，可以玩。可是海豚座真的是很靠北，真的手转有实力，你可以去挑战。这个是要靠手转的，就是海豚座这张卡真的是太运气了，对吧？因为你技术如果没有到那个叠数打，很难打、啊，别台看不到啊。还好这对 AC 都蛮短的，就是简单啊什么的，秀泰 AC 都很短，最常就玩那个布鲁布而已。可是没有几个人有两张吧？没有几个有两张吧？四百三。哎，王冠等于是要打多少？哎、欸，一千多万，因为被克死。439等于是800多万一张，八百四左右。他刚打439，对啊，有人写出来439万。